为嘉宾点掌声不断，继续欢迎我们的女方主婚人祝喜。各位嘉宾，各位亲朋戚友，请把你们的目光投向我们的幸福之门，同时以最震撼的掌声、最热烈的掌声，来欢迎我们今天的这对新人莅临现场。掌声不够热烈，再来一个热烈掌声，好不好？幸福门一开，好事自然来。所以张灯结彩，新婚喜，鸿雁双飞齐比翼，花年共结连理枝，立志逢菜并第十。来年喜笑得贵子，夫妻恩爱百年期。借着你的掌声，我来祝贺这对新人哈，千年的缘分今日手牵手，百年的情齐宴此刻到白首。Today is an amazing night for all of the couples to be. See the bride and the groom have met together and decided to work hand in hand for their future life.Fulfill their commitment. Congratulations and all the best wishes to the new couples tonight. Well, then, since the basic couple is fine.首先我们请这对新人来到我们的新婚蛋糕塔前哈，我们将进行的就是切新婚蛋糕仪式。然后我们请这对新人双手心连心，手连着手，一起把这新婚蛋糕切下去。我们看着这新婚蛋糕非常的圆，非常的甜哈，象征着他两个爱心，甜甜蜜蜜，圆圆满满。那我们今天看到的蛋糕甜甜，我们的新娘的笑容更是甜甜。我们新郎把新娘娶回家后赚大钱，好不好？给个掌声祝贺他俩。那继续我们请我们这对新娘移步到我们的香槟酒塔前哈，我们进行的是真香槟仪式。我们一样的请这对新人携手心连心，手携手的徐徐缓缓地把着香槟水酒向我们的香槟酒塔前慢慢地倾倒，象征他两个爱情哈，细水长流般长长久久，永浴爱河，浓情蜜意共筑爱巢，滔滔不竭的爱情之泉从此刻开始。朋友，您的掌声再来一次的祝贺，谢谢您。那我们请这位新人移步到我们的舞台中央，我们将进行的就是我们的交杯酒仪式。那我们请这位新人
哈、哦，面对面，手放腰，我们的四目要相交，就是非常的。